天气热了，我们总会把去年的衣服拿出来整理一下，但是总发现像这样的白 T 恤明明是去年已经洗干净放起来的，今年拿出来的时候衣领或袖口却变黄了。那你说便宜的我们也就扔了，贵的呢我觉得多少还是可以挽救一下的。那这期视频就告诉你如何挽救发黄的白 T 恤。首先呀，请忘了抖音的那些牙膏、小苏打、白醋还有淘米水，如果这些有用的话，那基本上跟妖术差不多了。清洗前我们一定要先看成分标，这里我只试验过纯棉、棉麻或纯麻的衣物，真丝、羊毛、羊绒禁止使用。再来看洗水标，像这样30度手洗的都可以。我们先用洗洁精进行预洗，洁精预洗的作用在于去除污垢中的油脂成分，它也是让我们衣物发黄的主要原因。因为表面活化剂的不同，洗洁精特别擅长处理油脂类的污垢。当然如果衣物较为娇贵，也可以使用我们的洁面产品进行预处理，效果都是分解留在衣物纤维里的油脂，切勿大力揉搓，否则这样会大大降低衣物的寿命。这就是今天的主角，静养。厚厚的铺上去。Hey Siri， 定时20分钟。好的，现在倒数20分钟。浸泡的时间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产品。这个产品呢，是我在知乎上发现的，甚至有针对这个产品的兴趣小组。它的主要成分就是过氧碳酸钠，无论是对环境、衣物纤维，还有石油内燃剂，均没有任何的破坏作用。也就是说，它对深色衣物是非常友好。当然，那种植物染色剂是不能使用的。如果你家里有烘干机，我的建议是不要使用。我知道近几年有一股鼓吹烘干机的这个风潮，我们先假设这些不是厂商的软文推手，而是客户的真实感受。那么我可以保证一点的是，他们衣服的寿命一定会因此大大降低。就好比说除螨程序，它的温度高达80度，任何的纤维和染料都经不起这样的折腾。如果我们真的不是那么忙的话，我在这里还是建议使用普通的避光晾晒的方式是最好的。看，是不是又洁白如新了呢？我是小鱼先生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